老乌龟和小鸟。芦苇丛里有一个安静的小池塘，这是我的池塘。老乌龟总是这样想，它已经在这儿住了好久好久了。叽哩哩，叽哩哩。有一天，池塘边飞来了一只小鸟。接下来，小鸟每天都在池塘边唱歌，老乌龟总是被歌声吵醒。唉，这里不再安静了。老乌龟有点失落，有点不高兴。呀，我吵醒您了吗？小鸟发现了老乌龟。是呀，我是很喜欢安静的。老乌龟有些愠怒地回答道。真对不起，我不是有意的。小鸟拍拍翅膀，飞走了。这才是我的池塘。老乌龟又安安静静地睡了长长的一觉。但醒来的时候，老乌龟觉得这一觉睡得有些不舒服。它嚼了一点草根，喝了一点池水，还是没有精神。老乌龟明白了，它喜欢上了小鸟的歌声。可小鸟什么时候会再来呢？